肇事。女骑士被撞得喷飞落地，机车卡在肇事的白色轿车车头，驾驶却停也不停。机车猛按喇叭长达一分多钟，轿车加速窜逃，力都没力。白色轿车犹如一团火球，因为撞上的机车仍卡在车头，与地面摩擦，不断产生火花。热心民众骑机车在后方猛追，他完全无意停止。急转弯闯红灯，就这样一路狂逃，最后才被猛追不舍的警民联手拦了下来。这个时间，别人觉得我狂。奇怪，一个人躲在躺在这边都没有看到摩托车，摩托车不知道跑去哪里了。很多人在这边围观，问他说：“你的车子有没有骑车？”他说：“有。”这车很奇怪，说他骑的是骑的毛毛的。人没有怎样。酒驾男子就是在仁德区中正路一段这个路口撞到了女骑士，那么骑士的机车呢就卡在了肇事车的车头底下，嫌犯呢就往前开了2公里远，遇到热心的民众开始追逐，一路从海产店前沿着中正路仁德教会逃到德伦路，总共逃了6公里多才被拦截制服。遭民众及本分局的员警来拦架，那江贤于现场经呼气酒精浓度检测，测定只达每公升0.84毫克，还好女骑士的伤势不严重，只是嫌犯酒测值高达0.84毫克，撞的人还一路狂飙猛逃，沿途冒火花吓坏路人，但终究不敌见义勇为的路人及远警联手，已被依公共危险及肇事逃逸罪嫌送办。 TVBS 新闻黄晓琪、艾昭贤台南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